所以刚刚提到哈，就是用 YMMD 其实就算得出来。那说第，我们可以分阶段来做。第一个算出他的年龄跟今天相比相差几年，OK 哈。那刚刚我们用 daily 吧，所以特别一有必要放这边哈，自己要手动输入啊，这个叫相容模式，要自己用打的。牵挂虎 daily OK，然后他的生日啊，逗点。跟哪一天比呢？跟今天比，哎，今天当然这边没得点，所以什么？你直接输入了 today。啊，记得哦，today 一定要自己加一个小括弧，因为不用引数，OK 哈。然后逗点，好，然后就帮我把今天日期放到这边来了，today，OK。比什么呢？比相差几岁那几年呢？OK 哈。然后呢，比完之后呢，打个勾，哎，47。8月5号，他可能生日，那今天八刚好刚过哈，OK，所以47，他刚好刚满47岁，OK，然后几他岁，所以我们把那个岁哈加到后面，然后呢几个月几天，干脆把这一串哦把它复制一下，n 的后面啊放哪里呢？干脆就串到后面去，and，因为它是一个公式哦，所以你要把字串放到后面，一定要是双引号。然后把刚刚我们复制的东西贴到双引号里面，因为你不能直接哦把它贴上，因为公式要跟字串串的话，跟文字串一定前后要双引号，而且呢要多一个 and 符号，这个是规则，OK 啊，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。那些跟 VBA 也差不多，VBA 也一样，只有 VBA 这个 and 前后要加空白，这个边不用哈，打个勾。好，47岁，哎，然后 n 个月 n 天呐，不过 n 的部分这个 n。跟这个 n 哈，实际上呢，可以拿这个公式贴过来改就好了。哎，贴过来，所以哈，首先的话，第一个我们可以把它复制嘛哈，公式特别叫 dative 放到这个 n，那放的规则哈，其实跟那个放 VBA 那个 i 的规则有点像，有没有？那个我们在一个列有没有，把它放一个 i 的话，第一步什么？双引号两个嘛。移到中间嘛，and 两个嘛，再移到中间嘛。那之前我们是放个 i 有没有？OK 啊，这里不是哦，这里是哦，放一个公式丢过来，OK 就把它贴过来就可以了，贴上 OK 啊。and 前后不要加空白了，所以不用特别做，然后把这边改成什么 YM 就可以了。意思就是说，你算完年之后，剩下来哦还有几个月，来告诉我一下。那把它打个勾，哎，没有月，为什么？因为8月嘛，对不对哈？刚满，所以我已经整除了，所以你本来46岁了，然后呢，8月5号过了，所以你变47岁了，还没一满一个月，所以0个月，那又几天呢？哎，一样的道理，所以你可以怎么把这个呢？双引号移到中间，and 两个再移到中间，一样把刚刚的公式贴上，还有剩几天呢？那你就把这个 y 哈改成什么，md。那理论上呢，因为它8月5号嘛，因为8月12，OK。那理论上应该余几天呢？该余7天吧？对，OK，有没有？过了7天呢，所以今天12号，没错，OK 哈。那底下部分怎么？底下就向下填满就 OK 了。好，其他就算完了，应该理论上应该是 OK 的啊。9月嘛，还没到，OK，所以它等于是。9月23嘛，哈，就是再过10个月20天，哎，就他又满39岁了，哈。那 VBA 怎么做呢，哈？那基本上呢，当然呢，如果哈那个 VBA 里面呢有可以完全取代 dative 的函数，那我们就用这个 VBA 里面的那个函数。可是问题哈，VBA 里面好像似乎没有可以完全取代 dative 这个函数的对应函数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干脆哈，最简单的方法啦，直接怎么样，把公式丢进来就好了。如果我今天需要哎写个 VBA，好啊，其实最简单的方法我讲过了。如果你实在想不到 VBA 里面该怎么写，倒不如怎么样，把这个公式怎么样，直接就放到这边让它全部执行完。那写的方法还记得吧？哈，一切到 Visual Basic，有没有？开发人员嘛，这个要打开哈，Visual Basic。然后呢，我们也许吧，按右键写 VBA 一样插入一个模组。
右键插入模组，然后在这边的话呢，我要需要什么？那个按钮也许要叫年龄好了，先插入程序，程序名称的话呢叫年龄 ，OK 哈，然后那年龄的话呢，当然我们字太小，工具选项哈，然后撰写工，反正这都标准化流程啊，以后我是建议各位一定要非常熟练哈，然后按个 Tab 键，先跟他讲说我的范围是 for i 等于15到 19， 所以你可以打一个 for i 等于 i 就列15到19列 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， 然后移到中间之后输出，按个 tab， 输出到哪里呢？输出到这个 h 栏，所以呢你就打一个什么 sales 刮胡 i 列的 h 输入等于什么呢？先给它一个清，这个是清空。那也许你可以把这个先怎么复制过来，这一串哦叫年龄，干脆清除好了。其实这个就清除哈，那我们就先清除。那如果你是要丢公式的话呢，那就是啊，把刚刚的公式放到这边来。那注意两件事情，还记得吧？我已经讲很多次了，所以这务必要熟练。第一个的话，就把这个公式里面哈这个全选。两件事，第一个哈，如果里面有双引号嘛，变怎么样？变成一个变两个，所以最简单的方法对吧？直接把那个记事本啊，把它叫出来，不，记事本在副中心里面的话呢，哈，你就把贴上之后呢，用取代的就可以了，好，有没有？编辑取代，好，然后一个变两个，全部取代 ，OK， 再把它复制贴到哪里呢？贴到我们的那个 VBA 里面 ，OK， 啊这边先取消一下，贴到这边来 ，OK， 好，把它贴上。那当然，其实你现在这个时候可以把它执行看看啦，执行的话，理论上应该都会出现了，但是只是会出现第一个人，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什么呢？里面的什么？里面这边还有第二个要改的， 15有没有？要把它改成 i， 15两个，三个。OK， 所以理论上有三个要改，那改的方法我刚刚提过了，双引号两，15啊，双引号两个，移到中间 ，and 两个，再移到中间，加个 i 就可以了，OK， 然后记得空 and 前后怎么样，加上空白，这个我们应该做了4次5次的吧 ，OK， 好，所以这个一定要熟，然后把这个怎么样复制起来。贴到这个15啦，但你这个15重做一遍也 OK， 就是说像贴过去啊，只是说你不要贴错了 OK， 只要不要做错，你的 VBA 呢就大功告成了。好，试一下，好，这边把它再 run 一下，搬到这边执行 OK， 看到跟这边一模一样啊。最后的话你就怎样，在这边插入什么按钮，一个也有两个吧，一个是什么年龄，一个是清除。那这个是用那个年龄 ，Ctrl+C 复制贴，然后把它这个上面的那个按钮改一下，贴上啊。这个的底下的按钮习惯上会拿这个来复制来修改，因为按钮的大小会比较刚刚好，不然的话呢，你那个直接再重新重新按右键重新指定，把它改成清除。贴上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，按一下清除了，按一下 OK 了，好，应该这做蛮多次了哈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第一步先做出来，第二步的话呢，再把它变成 VBA，OK，、OK, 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那其实如果你要把那个VBA 做出来哈，当然第一步你可以先在 Excel 先用公式。OK， 啊，如果你公式已经想出来，你不想要再重新思考 VBA 该怎么写的话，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把公式然后放到一个回圈里面，让它怎么样动态的帮你把公式丢到那个范围去，就写完了。OK， 试一下。